咦，小工程师在睡觉哎！我也可以，我也偷偷把那个云梯消防车拿走，哈哈！不要说话，轻一点，轻一点。我在看见他有没有在睡着的，还在睡，还在睡，还在打呼噜。我赶紧把他偷走，他不知道的。走啦走啦！不知道他不知道的，快走快走，快走快走，慢一点！哇，声音太吵了吧？不会吧，声音没那么吵吧？走快走！看一下他醒了没有？啊，他醒了，他没打呼噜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啊！天啊天啊天啊！哈哈，哎，乱的啦！小工程师，我不是要偷你的车，我只是看你睡着了，我不想吵醒你，所以我就想拿你的云梯消防车去玩一下呢。你不要生气哦。那小工程师，我们还是好朋友不？我们还是好朋友吗？小工程师，我握个手吧，小工程师，我们握个手吧，来。那我们握个手吧。好啦，握握手，我们还是好朋友啊！蛙姐姐，我跟蛙姐姐还是好朋友哦。耶，比个